肚子突然好饿，开启用餐模式。哟呵，这是什么？我看看是什么好吃的。原来是一个药丸啊！这肚子叫个不停，也没吃饱啊，直接一瓶全到里头，都给它吃掉。真好吃。咋地？我的肚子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大？我的妈呀，都快装不下我了，我不会爆炸吧？这走道都费劲了。这附近什么味道？这么香，一定有好吃的。我瞅瞅，哇，看我发现了什么？这飞船里竟有这么大的烧鸡，我要把你吃掉，这回可以饱餐一顿了。哎，这怎么打不开呢？累得我大口喘粗气。看我变身无敌旋风腿，我给你撞开，呀唧给给。脑瓜子嗡嗡的，这也不管用啊！我得想个招法进入飞船的内部。我站不住了。杰瑞船长看这样子要嗝屁了，我得赶紧叫救护人员，请求支援。杰瑞船长要爆炸了，我该怎样进去呢？哦，我想到办法了，飞船上一定有排气管道，我马那儿进去。找到了，我马这墙进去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我不受控制了。哟呵，我按到了什么开关？不是吧，这也太巧了，我烧出了渣渣灰，我的脑袋好晕呀！杰瑞叔叔，你没事吧？叮咚，我来了。刚才是谁在呼叫我？我的天哪，你吃了多少药丸呀？变得这么大，你也太贪了吧！你可真是个吃货。你在这等着，我去给你拿解药去。杰瑞叔叔马上就好了。这是什么？外星汤包猫？你要干什么？我饿了，我要把你吃掉。哎妈呀，我快跑吧！一键开启攻击系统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妈呀，激光炮弹！我快跑吧！看我灵活走位，你是打不到我的。中弹了，小汤姆，你是打不过我们的。看我的愈合基因完成。小耗子，你给我等着，我拿一个撬棍，我把舱门给你撬开，我进去收拾你去。嘿嘿，我使劲给我撬开，打开了。小耗子，我要吃掉你。咋地？嘿嘿，我躲，我闪，嘿嘿。想要的，这回物资没了吧？还想攻击我？这都是毛毛雨的了。大意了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